沈阳的高1258次列车马上就要起飞。不好意思，说错了，马上就要开车了。哎呦我的妈！兄弟们，今天我姐可发话了，我姐说啊，谁要是现在能过来给她做一个西红柿炒番茄，把盘子给刷干净，她就嫁给谁。这些年买啥都亏钱呐，尤其是买这个，10多年前买的，花了3000块钱。会做饭，会包饺子，会洗衣服，最主要的是还能生俩娃。这些年了，也不知道还值不值钱了。大家给估个价，还能值多少钱？哎呦我的妈！老婆，你干什么呢？老公，你来的正好，我在这站了3个小时，看下面有一个人站那一动也不动，我倒要看看他能站到什么时候。无聊。哎，你好。1805的租客交房租了啊，多少钱呢？一共13000。啊，那我转给你吧。支付宝到账5000元。不说5天呀？可能卡了吧？你再看看。支付宝到账5300元。没问题吧？没问题。那行，哎，下个月房租涨200啊。啊，行，哎呦，这是王阿姨给力呀，这身材。小姐姐，啊，你是那个王阿姨介绍的吗？啊，王阿姨说你长得超漂亮，我能买口罩咱来看看吗？老板，你不上班在这干嘛呀？老板，我有事儿，我先走了啊。不谈了，自由自在，姐妹同心，哥哥亲亲。哎，别要饭了，我养你啊。你爱着谁？心徒留几道伤。Black talk, big T-shirt, Billy. Watch on my wrist, but I want that time. Niggas talk crazy when I pull up. 是梦中想。你今年到底多大呀？你怎么总是对我的年龄感兴趣啊？你就不能对别的感兴趣？哎呀，好啦，我告诉你啊，我的个位数和10位数加在一起等于9，你猜有多大？你说你这不是闲的吗？坐高铁你还开个导，咋的？你怕走错道给你拉丢了？哎呦我的妈！女人的胸是用来哺乳的，那男人的胸有啥用呢？用来区分正反面。图片仅供参考。一样大的呀。自信一点，这几个字可以去掉了。你今天要敢走出这个门，你就别回来了，我跟你说。这是我妈，今年48了，出门非说她28，还非让我管叫姐姐。来，妈，看看。这是我姐，今年都25岁了，还没个男朋友，长得漂亮，身材又好，还会赚钱。目前呢，我就差个姐夫，有看上的吗？哇塞，这雕像做的也太棒了吧！这皮肤一脚踩进，这手也太真了吧！我为什么是个撩妹？为什么是个撩妹？为什么？我不晓得，因为我晓得歌词。男生喜欢摸女孩子哪里，就证明他是怎样的人。喜欢摸女孩子手的男孩子是腼腆又绅士的男孩子，喜欢摸女孩子脸的男孩子是阳光又温柔的男孩子，喜欢摸女孩子头的男孩子是嘴甜会哄人的男孩子，喜欢搂女人腰的男孩子是着急的。
哎呦我的妈！你说你这不是闲的吗？坐高铁你还开个导，咋的？你怕走错道给你拉丢了？哎呦我的妈！矛盾都梦到对齐的思想，等具备完美埋葬，那套路数量紧张的嘴角上。哦。有人。能做到这个动作的，都是神仙的后代。伸出左手，食指可以搭在中指上，也可以搭在无名指上，但普通人没办法搭在小拇指上。Are you okay? Hello, thank you very much. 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你就不要性子面儿。这是我女儿，洗衣做饭都会，谁要娶着她，谁就捡着宝了，彩礼不要。Are you okay? Hello, thank you very much. Better come correct. Bring the beat back. Bounce that ass, girl. Shake that ass, girl. Let's go, boys. Don't stop. Bounce that ass. 这首歌写给你听，我想请你闭上眼睛。只有女生才能看懂。姻缘呢，上天安排的最大嘛。以前我追我老婆的时候，我丈母娘还阻止我，因此我还憎恨了她一段时间。现在看来，那是为我好啊！春的颜色不走进秋季，流逝爱情究竟不积极。哎，我到了，你在哪儿呢？对不起，我骗了你。啊，你骗我什么了？我没想到你真的有1.9米，我其实没有168。那158？148？没事，我不嫌弃你，你快出来吧。那你往下看。啊？下？将个嘴角角，是你的眼神最可爱。请问屁股上最怕有什么东西？最怕有一屁股债。哎呦我的妈！